老婆，我终于有大冰箱了。老公，24登上这个小车有没有一点小紧张啊？没有，丝毫没有紧张。给我老婆拿大冰箱势在必得，必须拿下。车感觉有点驮不动你了。因为我信心满满，太满。呀嗨，你看这现场，光搁这雷声大雨点小了，这群人就是要比水花还得得。这位选手你好眼熟啊！我第2次。你要不要自我介绍一下？万一还有人不认识你。我是孙良轩，来自江苏徐州，我是一名职业的健体运动员。虽然说上次因为我大意了落水，但这一次我进行了很多下肢的训练，所以说我肯定能过。你计算过你上次在场上待的时间吗？不是很长，我觉得这一次应该会久一点。网友给你按针算的。我这次至少到第3关，这是我拳皇朋友借给我的黄金战袍。哎呦天哪！你再次喊出你的闯关口号。就是干！他们正在比，你是很担心你的队友吗？对他们都太笨了，他们你知道吗？你很担心他们，但是他们天线宝宝组合已经把你踢出去了。他们说嘴哥，我不是天线宝宝。他们说嘴哥比你厉害。嘴还是嘴，就他嘴最翘。对我有没有信心？有，必须拿下。最难的是第2关，他那个秋千，但是我已经想到了应对之策。怎么应对？他给我挖坑，我绝对不跳，自有过去的办法。为了第4关做准备，必须双层手套，就为了攀爬更顺利。给老婆拿大冰箱，给老婆拿大冰箱，不要怕，知道吧？不怕，有你待会儿我就在你身后，你就放心大胆的往前跑。好，出了什么事我给你兜着。老魏，不管有没有拿到冰箱，我们家的长期饭卡给你发一张。当然了，你如果能拿到，你可以来吃更好的。你如果拿不到的话，那就是萝卜炒青菜。那我必拿，必须的。我要让老婆给我做好吃。有点紧张，都开始冒汗了。眼线花了吗？擦眼，不要眼线，没黑。掉水里妆都花了。有掉水里，然后那水漾出一个黑花。对。老魏现在已经升级了防水眼线。上。我们这位选手平时应该也是会经常健身。可以哇，他直接抓2个绳儿。加油！马上就要成功了。老牛逼啊！能征服我们的赛道吗？挑战成功。拳王战袍加持有什么感觉？必须拿下。这个动作有什么讲究吗？开胯。开胯，等会跑得快是吗？对。冲！好，霸气开场的孙良轩再次踏上方征程。这一次你完成这个第1关。中间。没事儿，哎呀！哎，你俩回来，你俩先回来，我们简单问你2个问题。3、2、1，漂亮！结局还是失去你。我被爱判处终身孤寂，不还手，不放手。OK。你觉得你俩的关系怎么样？好快呀！动得好快呀！我也喝着我是吧？老婆又落水了，我头都湿了。没事，我给你呼呼，很快就干了。我呼干净了，给你呼，手肘也疼了。呼呼就不疼了。呼，靠摔疼了吗？我也摔疼了，拿脂肪多，它不怕疼，它还给你呼，一会儿就干了。还怪舒服嘞，因为头都快干了。咱家的来风吹风机就是好用，你看风多大，舒服吧？落水没关系，老婆陪你。看这是什么？谢谢，终于有大冰箱了，老魏，你真棒，你真棒。苏龙山不行了，我行。 We are team is 很重要，只要有一个人拿了，就是我们 team 赢了，知道吧？所以说我没有输，冰箱拿下。拿下。